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赵丽颖和王一博顶峰相见，内娱对于转型的执念太疯狂。最近，由赵丽颖和林更新主演的《与凤航》和由王一博和李沁主演的《长风破浪》一齐上档了。虽然两部剧的题材大相径庭，但是由于赵丽颖与王一博之前在《有匪》当中有过合作，并且两位演员都处于转型期，网友不免把两部剧拿出来对演员的表现进行一番比较。2020年播出的大 IP《有匪》是赵丽颖在产后的复出之作，也是王一博在《陈情令》爆红后首部拍摄的作品。当时，在赵丽颖与前夫冯绍峰的绯闻，以及王一博与肖战在《陈情令》中塑造的完美 CP 形象加持之下，开播2小时点击量就顺利破亿，官方粉丝1月突破120万，相关话题更是源源不断，可以说是稳坐热搜榜单。然而，仍然难逃高开低走的厄运。抛开配音梗不说，有人说是因为该剧的 CP 太难磕，周翡的下山年龄从13、4岁改成了16、7，而赵丽颖年过30，而且刚刚生产完毕，带着一脸倦容，而观众还深陷在20多岁一副高山流水、端方公子的蓝湛形象中未出戏。当看到邪魅一笑的谢允时，两姐弟站在一起怎么看怎么不搭。当时豆瓣最热门的短评呈现2极分化的趋向，但是更多的评价无论是对该片还是演员的演技都用了2个字来形容：平淡。其中一句点睛之笔的评论写道：好的精彩，烂的极致，都能给人留下深刻印象。平庸则是最可怕的形容词，好像一开始就被判了死刑。多年过去了，江湖上两人的绯闻虽未停息，在影视上也再无交集，却都有一个共同的目标：转型。作为85后花旦，从2013年《陆贞传奇》中的陆贞开始，赵丽颖一直延续着甜美的形象，姗姗来了的姗姗，到2015年登上流量时代花千骨，赵丽颖因为甜美可爱的扮相升级到与杨幂、刘亦菲、刘诗诗等女星同一梯队的头部流量。但是随着演员年龄的增长，要持续美貌输出绝非易事，尤其是不缺颜值的娱乐圈，到了一定的年龄再走偶像剧路线，当滤镜被岁月打破，就是直接被更替的命运。想必产后的赵丽颖在《有匪》中也意识到了这样的问题。虽然赵丽颖早已有拼命三娘的称号，但是《有匪》之后，赵丽颖经常被看到在同一时间拍3部戏，却乐此不疲。她说，做自己喜欢的事情是没有什么辛苦的，看到作品被大家看到了和喜欢了，那我觉得这些辛苦都是幸运的。尽管如此的努力，结果有时候总是欠些火候。要完全抛弃光鲜亮丽的东西，对于以美起家的演员的确是巨大的心理考验。不过不得不说，之后赵丽颖的改变是大家有目共睹的。在《幸福到万家》里，导演郑晓龙曾说赵丽颖不是一个简单的漂亮演员。之后她又参演了悬疑剧《谁是凶手》，以及聚焦钢铁行业的时代剧《风吹半夏》，从古偶圈往外跳，尝试新的角色，打破演技。还有刚过去的2024年春节档，入行第18年的赵丽颖迎来了第一次全新的挑战，在张艺谋导演的电影《第20条》里，全程素颜出演了一位家庭遭受重大变故的听障母亲。张艺谋如此评价她：赵丽颖已经不是过去的赵丽颖了。因此，这次上档的《与凤航》，赵丽颖再一次转型。也许大家看到的是她又跳回了古偶界，殊不知她还是该剧的监制，她又一次在做新的尝试。与林更新的再度联手，两人在《与凤航》中再度携手，圆了《楚乔传》中的那段未了情缘。尽管《与凤航》也逃不开波及巅峰，
之后的每一集收视下跌，播放量的增长也差强人意的命运。对于赵丽颖的演技，观众认为还是有辨识度的。不过，对于烂大街的古偶剧情，故事每一步几乎都是可以预判的走向。用赵丽颖对85花们的一句话来评价就是：85花旦们还一直在路上。03。与此同时，王一博也一直卖力从流量演员向实力派演员跨越。自有匪之后，他开始远离偶像剧赛道。在《风起洛阳》中，王一博的台词被一些观众诟病含糊不清，仿佛是把台词含在嘴里一样。在《热烈》中，他几乎本色出演陈硕一个里由内而外散发的热情与自信的街舞青年。王一博所面临的问题，可能并非在于他所饰演的陈硕类角色太少，反而是过多。他挑选的众多角色，在某种程度上都呈现出一种共性，通常都是初涉世事、拥有某种天赋的年轻人。这些角色要么冲动、自信过度，比如《冰与火》中的新晋警察长空之王里的青年试飞员。不过，王一博看起来虽然玩世不恭，但私下没少努力。在《追风者》片场，制片人说，由于他有大量专业台词，为了避免忘词，他会提前背好，因此在现场他几乎从未忘过词。导演程儿也说，王一博没有戏时也会穿着戏服来片场观摩其他人的表演。因此，在经过电影《无名》和《热烈》的锤炼后，到了《追风者》这部剧，他的发音确实变得更为清晰了。对于近期上映的《追风者》中王一博的表现，小编认为以有家具无家章来形容比较恰当。首先，王一博的确有了长足的进步，在经历了几部电影的打磨之后，无论是台词还是镜头感，他都有了长足的进步。比如哥哥去世那场戏，王一博边流泪边抱着王阳，不让他滑下去，那种无声的悲痛和失去亲人的绝望，的确很令人动容。还有那场他为了完成哥哥的遗愿而和共产党接头的戏，等待接头人的时候，他表现出来的紧张和慌张确实很到位。但是，对于角色能够把握到收放自如，他可能还差那么点火候。比如在拿到央行的工作，他醉酒乘兴而归，与邻居安文分享这个好消息，这一段的醉酒神态有一些过于外放，被调侃变身民国千颂伊。还有在挖掘角色深度和整体性方面，比如魏若来因为面试没通过，决定去找王阳饰演的沈图南争取机会。他冒充身份作为底层闯入者，混进了一个名流云集的圣诞宴会，准备趁机接近对方。王一博在表演时只展现出了游刃有余的松弛感，他带入的是片段式的人物情绪，而不是人物的全部状态。他在表演青涩时就只是青涩，在表演聪明时也只是聪明。不过总的来说，该剧从首播到现在才短短几天时间，收视率一路稳升，从 1.2 逐渐上升到现在的 1.5， 连续2天拿下全网收视冠军。王一博的热度的确功不可没，偶像演员想转型的确很难顺风顺水，但是这些在路上的转型演员能够如此坚定地展现转型的决心，已经迈出了至关重要的一步。希望他们能在这条道路上越走越远。